詩篇第65篇，神啊，錫安的人都等候讚美你，所許的願也要向你償還。聽禱告的主啊，凡有血氣的都要來就你，罪孽勝了我，至於我們的過犯，你都要赦免。你所揀選使他親近你，住在你院中的，這人便為有福。我們必因你居所，你聖殿的美福知足了。拯救我們的神啊，你必以威嚴秉公義應允我們。你本是一切地極和海上遠處的人所依靠的。他既以大能束腰，就用力量安定諸山，使珠海的響聲和其中波浪的響聲，並萬民的喧嘩都平息了。住在地極的人因你的神蹟懼怕，你使日出日落之地都歡呼。你眷顧地降下透雨，使地大得肥美。神的河滿了水，你這樣澆灌了地，好使人預備五穀。你澆透地的泥溝，潤平泥脊，降甘霖，使地軟和，其中發長的蒙你賜福。你以恩典為年歲的冠冕，你的路徑都滴下脂油，滴在曠野的草場上，大山以歡樂束腰，草場以羊群為衣，谷中也長滿了五穀，這一切都歡呼歌唱。